这里是武汉汉口火车站，中国最大的欧式风格火车站，武汉三大火车站之一。看一下，这个是站前广场，人山人海，每天的客流量非常大。汉口站是武汉局的特等站，始建于1902年，距今已经有120多年的历史了。站台规模是10台20线，建筑总面积 19.3 万平方米。看一下，这边是地铁和公交，再往前面是出租车，在这边可以实现各种交通工具无缝换乘，还是很方便的啊。看一下周边高楼大厦，还是很繁华的。我刚才在汉口火车站附近订了一个30块钱的宾馆，等一会儿我带大家去看一下啊，看看环境怎么样。看一下站前广场上面还有这种休息的凳子呀，非常的人性化。现在已经1点多了，还没有吃中午饭呢，来这边吃个武汉热干面。好熟悉的这种一次性筷子啊，还有这种纸碗，这都是武汉热干面的特有的。看一下，一个热干面，一个蛋酒，蛋酒是3块，热干面大碗的是6.5块，小碗的是5.5块。好，这都在下面呢，搅拌均匀，闻着非常的香啊，有一股浓浓的芝麻酱味。武汉正宗的热干面，米酒啊，然后这个是鸡蛋，里边还有糖，搅拌均匀啊，又甜又香，有一股浓浓的米酒味，吃的好舒服啊。只要9.5块啊，一共。我给大家还原一下我找住宿的过程啊，我就是走到这个地方，然后被旅馆的美女老板娘叫住了，然后她就把我带到这一个类似于一个院子里面啊，好像是一个大厦之类的，好像是商住两用的。坐电梯，就是这个了，看一下，这边还有热水器啊，饮用水。看一下这里边的环境还是可以的，我来在这边。看一下这边还有洗衣的地方，可以自助洗衣，不过这个是另外付钱的，不知道怎么收费的，用不上啊。这个就是我的房间了，这个是密码锁，这个是很高级的，还是这个密码不能忘啊，一忘就进不去了。喂，哎呀，看一下，整体环境还是很不错的。这个墙都是石墙，我已经确认过了，隔音没问题。看一下，墙上贴的都是壁纸，环境还可以。这边有一个小内窗，可以透一下空气，不过就是光线不是太好，不过这个灯还足够亮。看一下这个床上卫生还是可以的，这个就不用铺一次性床单了。床头有一个工作台，这是我自己铺的一次性桌布。这边有一个电视，这是空调，这个是另外收费的，加10块钱可以用空调。这个是卫生间，可洗热水澡的，网络我也试过了，网络信号杠杠的。怎么样，30块钱，它这个原价是40的啊，因为我给老板说我要住的时间长，我可以一次性给他交3天的，所以说呢，经过讨价还价，最终30块钱成交。怎么样，这环境可以吧？
这里距离汉口火车站啊只有几百米的距离啊，周边吃饭、购物、坐车都是超级的方便。